么呢？对呀，这么神秘。这样啊，你们拿出手机，在这里，打开外卖软件，软件，我看看，打开了然后点一个你们现在想吃的外卖。啊！我跟你说，今天中午我已经纠结了2个小时，我要吃什么，到现在还没纠结完。真的吗？我们想吃什么都可以啊。对呀，所以蝈蝈姐姐你要好好纠结一下你想买什么，然后就点吧。我想吃，这个，我觉得这个章鱼小丸子看起来还不错。我想吃那个小蛋糕，上面带芒果的那个芒果，全是芒果的那个小蛋糕。上次魔力姐订那个是不是？啊，对，我想吃。那你订吧。好，订吧。我点完了。我也点完了。这么快？好，那我们等外卖吧。我们的外卖来了，太香了我们可以开始吃了吗？是这样的啊，你们把中间的那个盖子先拿下来看一下。我就知道没这么简单。那你们知道这个是什么东西吗？这是做华夫饼用的那个。对，这个是华夫饼机。那么今天你们就要将外卖放进这个华夫饼机里面，先烤一下，创新吃法，明白吗那？小丸子会不会爆浆爆的蒸全都是？它会变成烤丸子，但是蛋糕放进去会是什么样子就它不知道了。不会变成烤丸，它会变成烤饼。那会是什么味道呢？我们试一下吧。试试吧。嗯。我先把我的小丸子放进去。哎，你这正好可以放一个格哎。我觉得它就是一个丸子一个格，然后最后变成4个饼出来。你这个应该会特别的好吃。这个我觉得应该不会太难吃。哎，你这上面那个酱呢？沙拉酱啊？沙拉酱，我觉得它最后那个变成饼之后再放它比较好。啊，那作为一个资深的吃货，我建议你把它们压完饼之后，把上面那个沫沫撒上去，然后再把那个酱再撒上去，就是海鲜饼了，就是最后一步，特别特别香。来吧，该不该吗？接下来，哎呀，它不能给压跑偏了吧？应该不能吧？我先摁一下。哎，哇，听，哎听，哇，好香！哎呀，感觉这香味儿都出来了。感觉应该好好吃啊！哎呀，那我这个烤完之后，那就是奶油和水，那肯定没有你这个好吃，我觉得。没事，我给你吃一口。我们试试吧。它现在已经好了，我给它拿出来。香啊！它那个水蒸气特别的烫人。给拿出来。别烫到蝈蝈姐姐。哇，华夫饼，它是脆脆的样子哎，而且这个那个形状非常的规整。而且它这是有馅儿的华夫饼，也不知道我这个小蛋糕做出来会是什么样。我看我这个来讲应该是会不错的，因为它真的很漂亮感觉它好像可脆了呢。可不是嘛？它这个现在上边都是已经硬硬的了，觉得咬下去一定会特别脆。我们先洗一下锅，然后放你那个吧。好，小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我是蝈蝈姐姐，我是淘淘姐姐。今天我们要玩什么呢？对呀，这样啊，这样啊，你们拿出手机，在这里，打开外卖软件，外卖软件，我看看，打开了。然后点一个你们现在想吃的外卖。我跟你说，你纠结完。真的吗？我们想吃什么都可以啊。对呀，所以蝈蝈姐姐你要好好纠结一下你想买什么，然后就点吧。我想吃这个，我觉得这个章鱼小丸子看起来还不错。我想吃那个小蛋糕，上面带芒果的那个芒果，全是芒果的那个小蛋糕。上次魔力姐订那个是不是？对，我想吃。那你订吧。好，订吧。我点完了。我也点完了。这么快？好，那我等外卖吧。然后淘淘。是这样的啊，你们把中间的那个盖子先拿下来看一下。我就知道没这么简单。那你们知道这个是什么东西吗？这是做华夫饼用的那个。对，这个是华夫饼机。那么今天你们就要将外卖放进这个华夫饼机里面，先烤一下，创新吃法。一
吃了吗？是这样的啊，你能。把丸子放进去。哎，你这正好可以放一个格哎。我觉得它就是一个丸子一个格，然后最后变成4个饼出来。你这个应该会特别的好吃。这个我觉得应该不会太难。哎，你这上面那个酱呢？沙拉酱呢？沙拉酱，我觉得它最后那个变成饼之后再放它比较好。那作为一个资深的吃货，我建议你把它们压完饼之后，把上面那个沫沫撒。哇，听，哎听。哇，好香！哎呀，感觉这香味儿都出来了。感觉应该好吃啊！哎呀，那我这个烤完之后，那就是奶油和水儿，那肯定没有你这个好吃，我觉得。没事，我给你吃一口。我们试试吧。好了吗？我可以打开看一下。可以，请看一看。哎呀，我们再试点这个。但是我发现它就是烤裂开了。你听听，滋啦滋啦的。好。没事，我给你吃一口。好了吗？我可以打开看一下。可以，请看一看。但是我发现。香啊！别烫着，别烫着，有一点点烫手，别烫。它是脆脆的样子哎，而且这个那个形蛋糕做出来会是什么样？看我这个来讲应该是会不错的，因为它真的很漂亮感觉它好像可脆了呢。可不是嘛，它这个现在上面都是已经硬硬的了，觉得咬下去一定会特别特别脆。我们先洗一下锅，然后放你那个吧。好。会不错的，快来尝一下我这个，我这还准备了酱呢。我从来没吃过带馅儿的华夫饼，这会是什么味儿啊？给你一个。妈呀，这是什么味儿啊？给我一个，来蘸一下白色的。味道，好好吃啊！它烤着吧，软软糯糯的章鱼小丸子的那个馅儿。这个小丸子还是那种章鱼的那个梗啾啾的。芒果盒子蛋糕要变成华夫饼啦！来，让我们首先把它拿出来，然后手电斗放在华夫饼里面。其实这个蛋糕吧，我不太担心，但是这个芒果加奶油。热起来会是什么味道？我觉得可能会化了吧，这个奶油。有这个可能。没事，我们尝试一下。我们快点处理哪儿？是吧？你都处理了吧？差不多处理了，听说吗？差不多了，得盖盖了。好像还有瑕疵吧？不能太过分。行。来吧，给它压上，开始。这店开着没？好像没开吧？开着了，嗡嗡响的。这店开着没？